大家好。冬天吃萝卜对身体和皮肤特别好。今天做个简单的萝卜汤。这是白切鸡，去了肉，剩下的骨头，倒入4碗的水，盖上盖子，用大火烧开水。水开后，我们用小火煮30分钟。现在准备一个白萝卜，一个玉米。白萝卜先洗干净，再削皮。我们买白萝卜的时候要买白色的大的，拿起来你觉得萝卜比较重的，这样的萝卜水分多，特别的甜和脆。将切好的萝卜放在碟子里备用。玉米切去头，再分开两边，再切成一段一段的。切好后放在碟子里备用。土豆也是先洗干净，再削去皮。这样削皮的时候，土豆丝会觉得很干净。将土豆切成和白萝卜一样大小。将切好的土豆放入碟子里备用。半个小时后，鸡骨也出味了。捞起鸡骨去掉，汤里面有点鸡油才觉得好香。所以你做手撕鸡的时候，那个鸡骨千万不要掉了。你看到汤里面的鸡油，你就觉得这个汤好香。捞去骨头后，放入玉米、白萝卜、土豆，将它们扒开均匀一点，再放入海带。海带又买海带叶。枸杞放入汤里，颜色更加好看，而且枸杞有明目的作用。将所有的材料都放好后，盖上盖子。水开后，我们用小火煮30分钟。30分钟后，汤做好了，是不是很简单？放上一点盐。哇，这个汤太香了！鸡汤的香味，白萝卜的甜味，玉米的鲜味，闻到都想吃。你喜欢这个视频吗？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请帮忙点个赞，评论一下我的视频，再去订阅我。那我们明天就会再见。好了，这一节就到这里了，我们明天再见。谢谢你的收看。